在大雨中，望着那天空，闻着灯火阑珊的城，为何像牢笼？我拦住一阵风，他行色匆匆，他说他要去那远方，来不及再等。听闻世上有路，我便要去走一走。水上有船，可能不是我的舟。就算大雾层层，遮住风景看不透，一直往前走，逃离命运的双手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